据央视新闻消息，当地时间6月10日，联合国安理会表决通过美国提交的一份加沙地带相关决议，呼吁哈马斯和以色列接受停火协议。Put the draft resolution to the vote now. Will those in favor of the draft resolution contained in document S/2024/448 please raise their hand.Those against, abstentions. 该决议欢迎5月31日美国公布的停火提议，以色列已接受了新停火提议，促请哈马斯也接受该提议，并敦促双方毫不拖延且无条件地全面执行其条款。根据决议草案，该停火提议将分三阶段实施。第一阶段实施，立即全面彻底停火，以军从加沙地带所有人口聚集区撤出，哈马斯释放妇女、老人和伤员等部分被扣押人员，并归还部分遇害人员的遗体，以色列释放被关押的巴勒斯坦人。在第二阶段，哈马斯将释放剩余被扣押人员，作为交换条件，以军将全部撤出加沙地带。第三阶段将开启加沙地带的大规模重建计划等。当地时间6月10日晚，哈马斯发表声明，对联合国安理会表决通过呼吁在加沙地带实现停火的决议表示欢迎。哈马斯表示，决议中提到的相关停火内容和原则符合哈马斯及加沙民众的要求，哈马斯愿意就此与相关斡旋方合作，与以色列进行间接谈判。